哎、欸，过来，赶快过来，赶快过来！等一下，蹲下了。KN 呢？蹲下了。你干什么关系？成年了吗？KN 吗？还是大碗？啊？那你现在是那个哦，卫生通气哦，依规定向你实施逮捕。那一样全调跟你讲哦，一可以保持缄默，就会自己视为陈述；二可以选任辩护人，如果低收入、当低收入援助，你会加以管理可以讲管理不可以讲管理不住哦。三可以请求调查有证据哦。四依照提审法哦，如果觉得警方逮捕你的过程中有违法，可以向地方法院提审哦。了解哦。